Hello， 大家早安！我现在在那个大理的东湖，然后这边有很多可爱的造景，然后像这个是鸟人国度，然后你进去看可以看到一个可爱的星球的人，很可爱哦，你看，然后而且它这边周边都绘画的非常美，它是57 Art 2018 3月22号制作的，你这样看过去也超妙的，世界会变好微妙哦。所以鸟人的那个世界就会变得非常的奇妙，然后这边也很非常适合亲子来这边走走逛逛，然后真的非常美哦，推荐给大家。如果下次有空，如果来到那个大理的时候，别忘了安排这边，它就在青年高中附近的东湖公园这样子，非常漂亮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订阅，然后记得要锁定 CT Story， 会带给你更多更多的好玩的玩点哦。那再见了，拜拜。